强一些。可乐不要伤心，不知道一定会帮助可乐的。是的。要说坚强勇敢。3、2、1，哭！无聊。可乐，妈妈，太厉害了！可乐，你是咱们学校最勇敢的人了。对，最勇敢的人。可乐没有流血嘛？怎么没流？你看看，这都红了，是一道红印子，没有错。不信你自己看看。看，我不敢。哎呦，你看不疼吗？根本就没流血。对，咋？真的没破。可乐胶细胞，可乐胶细胞。我不敢。可乐，没想到你还是个交际帮呢。谁交际帮啊？刚才那叫虚惊一场。可乐胶细胞，可乐胶细胞。可凡，可凡！啊，幸好他没来。哭了！哎呀，这招果然很管用，一弹就哭。着急包爱哭鬼，着急包爱哭鬼。又哭了，哭了！怎么了？可乐，你怎么又哭了？妈妈，我撞到胳膊了。啊？撞哪个哭了？妈妈看看。哎呀，可乐，妈妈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要坚强一些。妈妈小的时候，您还是去休息他吧。教育可乐的事儿就放在我身上吧。你？您不就是想让可乐变得像男人一样坚强吗？交给我吧。那好，可乐，你就到哥哥那儿去啊，妈妈还有很多事情要忙呢。交给我，你就放心吧。哥，你小心点儿。可乐呀，真不是哥哥说你啊，男儿有泪不轻弹，这一点你可得跟哥哥我学习，对不对？不能老哭。你看哥哥我什么时候哭过？哎呦！想什么啊？看见没有？一点事儿都没有，不疼啊！切！哎呀，疼死我了，疼死我了，疼死我了！哎呀！
哎呀，我你可乐，不知道不是故意的。可乐在叫哎呀呀吗？哎呀，我没叫你。奇怪，那谁在叫哎呀呀？不知道不是故意踩着可乐的。哎呀，我今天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可乐别哭了，不知道给可乐报仇。哈哈呀吼哦！你笑话我？不知道没有。哎呀呀，不知道知不知道什么人才最爱哭鼻子？啊？不知道。笨，当然是娇气包才最爱哭鼻子，是不是可乐？啊！你们不帮我，还让他们一样笑话我。哎呀呀，可乐，哎呀呀，没有笑话可乐。你说我是娇气包？哎呀呀，是说娇气包爱哭鼻子。可我就在哭啊！今天不是磕到手，就是撞胳膊。哎呀，因为疼嘛，我就哭出来了。结果就被同学笑话。最可怕的是让可凡知道了，连他都笑话我。可乐，对不起，哎呀呀，觉得确实是有点好笑。哼，一点都不好笑，不知道理解可乐。哎呀呀，也经常笑话不知道笨手笨脚的。不知道本身就是笨手笨脚的。可乐不要伤心，不知道一定会帮助可乐的。真的，不知道，太好了。坚强勇敢，不再流泪。哎呀呀，笑一笑。不知道，小可乐又有了新朋友，闹钟里的神奇世界，小精灵的超炫魔法，疯狂、幻想、搞笑，呼噜小精灵第2季，每周一到周五晚7点半，少儿频道大风车，与你一起呼噜呼噜呼。嘿，交替包，男人有泪不轻弹的哟。说了你也不懂。3、2、1，磕。无聊。哎呀，写作业呢？啊，新作业，我走了。切，没劲。呼噜呼噜呼噜呼。呼噜呼噜呼。呀呀，这个药水这么厉害？不知
知道是费了很大的力气才搞到的。怎么样，可乐，成功了吧？耶！丫丫不知道被可乐无视，吵死了！没看到我在写作业吗？丫丫不吵，可乐亲了丫丫。哎呀呀，也被嘲笑了。咦，躲开我这里！大家听好了，一会儿可乐进来，咱们就拿球砸他。好。可乐来了，快点，准备。砸！3、2、1，哭！无聊。可乐怎么不一样了呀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都不认识他。珊珊，你说，怎么了？你身后有蜘蛛！吵死了！哇！可乐，干嘛？你太厉害了！可乐，你是咱们学校最勇敢的人了。对，最勇敢的人了！别吵了，走开！妈妈，哎，可乐好。过来，柯老师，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柯老师，我忘给花浇水了。怎么那么不负责任？柯老师对你很生气，也很失望。没事，上次忘了，你今天记着交不就行了吗？别难过了啊，就是没事啊，别难过。别吵了，我活不了了，哭没用。可乐，你一点同情心都没有。哼，梦梦。爸爸，哥哥，可乐，你干嘛？我的小百灵鸟病了。病就病了。你个小屁孩，这病了可是不如最小的那只啾啾。切，病了才好呢，省着成天的叽叽喳喳叫个不停。你这孩子你，姑父，他可能是伤心过度，一时说错了话，您别理他。哎，要不您回屋休息会儿，我扶您进屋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孩子嘛，小孩儿。姑父别生气啊！过来，你给我站住！怎么回事啊你？婆婆妈妈的，真啰嗦。可乐，听说啾啾病了，跟你有关系吗？丫丫的发卡不见了。可乐，有没有看见哎呀呀的发卡？吵死了！没有看见我在写作业吗？可乐，哪儿来的花哪儿去？丫丫，可乐竟然呼小精灵们走。太可怕了，不知道一定是在做梦。小精灵们还是走吧，丫丫太伤心了，可乐太冷冰冰了。冷冰冰，一定跟大理石钥匙有关系。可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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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乐啊！笑一笑。啊！
笑一笑怎么哭了？笑一笑在研究人类的洋葱，不知道有事儿吗？说呀，可乐现在变得冷冰冰的，笑一笑有没有一种药水可以让可乐变回原来的样子？冷冰冰的。可乐为什么会冷冰冰的？就是大理石药水。什么？大理石药水？哦，伟大的国王，大理石药水是笑一笑要给哎呀呀的。对啊，是让哎呀呀学会坚强的。可惜有副作用，所以就留下来了。啊，副作用？啊，看，副作用会让人变得冷冰冰，小心使用。不知道，太可怕了！不知道，一定是在做梦，不知道描述。不知道。那笑一笑有没有解药？有，叫棉花糖药水，不过还没有研制成功呢。哎呀呀，那怎么办呢？同学们，同学们，柯老师好。哎，现在开始大扫除，我们拿东西开始干活吧。好。你就哭出来吧，我妈妈说了，疼的时候哭出来就没事了。我没哭。可乐，谢谢你救了我，你哭吧，没人会笑话你的。就是，你不知道你看他有多帅吗？你看，你就像那个超人一样，嗖的一下就飞过去了。你不知道你多牛吗？你刚刚特别酷，特别的勇敢，没人会再笑话你了。对，真的。可乐，这样就行了。谢谢的美梦好祝福，千年的秘密不能说。可乐，快把这个喝了。谢谢不知道，但我现在不渴了。可乐，这里面加了笑一笑新研制的棉花糖药水，可乐喝了以后就不会冷冰冰了。对，谢谢你们，我现在已经不需要了。可乐笑了，耶！行，我现在要去找爸爸道歉了。谢谢的美梦好处多，千年的秘密不能说，必须谢你。可乐笑了，不知道终于可以睡觉了。哎呀呀，也可以去做面膜了。呼噜呼噜呼噜呼。哎呀，渴死了！正好。我好像觉得自己好幸福。爸爸，对不起，那天是我不应该这么冷冰冰的。爸爸，你就别生气了。爸爸怎么能生你气呢？儿子，爸爸知道你不是有意的，给你看样东西好不好？好。噔噔噔噔噔！哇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什么情况？哥，怎么了？鞋带系了个死扣。快帮你哥哥把鞋带解开。就是为了这个。紧住了，解不开了。
好了。哎呀！哎呀，瞅你们俩这孩子，哎，快来看看这是什么？好了，好了，又怎么了？太开心了！完了，我哥生交起包了。你嘲笑我，说我是小鸡包。别闹了啊！我去给你们做饭去啊！哎呀，哥，我告诉你，男儿有泪不轻弹。我知道，可是我就想哭。这样就对了。来开饭喽！来了，走。又怎么了？太香了！笑一笑再也不想面对这一切了。好的，笑一笑，秒睡。笑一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我要去小卖部了。小卖部了。等会儿，你们让我帮你什么呀？